我是 B-box 的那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cho， 欢迎回到我的 B-box 一周一教学，跟我学 B-box 不走冤枉路，学会了 B-box， 别人好羡慕。今天要教大家的是 lip roll， 众所瞩目的一个声音了。近几年来，这个声音非常的受欢迎。那这个声音怎么做呢？非常特别，非常的水嫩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好，要能完成这个声音呢，首先需要了解它的原理所在。第一个，它纯粹是嘴巴动作发生的，没有吸入肺部呼吸，只有嘴巴控制。第二，它是利用嘴巴的其中一边发出声音，左右你可以自行选择适合自己的或是习惯的一边。第三，它是利用嘴巴的护吸，像吸盘一样，有点像亲嘴这样子，用吸开之后造成的声响，那只是由不同的角度去造成这个声响的。第四，它是使用到舌头的哦。第五，嘴内吸到空气的时候，嘴唇跟嘴唇之间紧贴，嘴巴会越来越开，这样。吸到空气的时候，嘴巴上下互相碰撞、摩擦、震动，它产生了一种空间感，然后用一个 O 型的嘴型空间，就会有一个这个声音跑出来。以上几点就是它的发声原理。那我现在要教你们怎么做这个声音了。步骤一，学我做一个吸嘴唇的声音，像亲嘴那样子，只是用侧边，我习惯用左边，这样子。步骤二，拉长这个过程，造成这个声响摩擦感的位置比较多一点。那个位置呢，比较属于嘴唇中间的位置，比如说嘴唇它有一整个面嘛，那你选择的是比较肉多的那一面。好，步骤三呢，就是要嘴巴要有点歪，这样做的时候，声音会比较有那种拉扯感。然后这个过程尽量先把它拉长，我们完成的时候是比较短促的这样的声音。可是在这个过程，你要先习惯这个肌肉位置，所以先有这样的声音出现。那你这样子一直练，因为它嘴歪歪的，那个肌肉其实不常使用到，那一定会酸，所以要不断的练习，然后稍作休息，然后不酸了，再开始重新找位置。看一下我的嘴型。那你这个嘴型呢，你自己有时候看不到的话，可以拿一面镜子自己对照一下，看有没有跟我有一点像，尽量模仿一样一下，这样子比较容易抓到这个技巧。然后另外一种解释方式就是模仿一下后道的感觉，这种，然后下颚再往旁边移一点，这样有没有？就两个步骤，后道，然后往旁边移，这就是我的位置，有没有？这样。步骤四，舌头要加上来，它有一点代替掉上嘴唇的位置，但是它是微微吐出来。我没有故意做的话，它其实不会显露出来。可是我故意给你看的话，它会是我在里面内部有点微吐这样子，让它增加一种摩擦湿润感。那个高频有一个声音就是，我现在不加舌头，这样子。那我加舌头的声音会有一个高频存在，比较水嫩的感觉。我用我比较不会用 lip roll 的这一边去试一次这个技巧，就是吸嘴唇，然后歪歪的，然后加一点舌头。
大概是这种感觉，但是其实还没有很像。但是从这个方向出发的话，我相信你有一天就可以学到这个声音。再结合前面所教的东西，再做一次 lip roll， 就是吸嘴唇，然后给它一点空间感，有一个 O 型的那个嘴型的声音，然后再要有一个高频存在的话，你就加上舌头。这就是 lip roll， 多多练习就可以学会了。我相信这个声音在网络上你找很多影片，它也是非常难解释给你听的，但是就是要多多练习才能抓到。那用以上我讲的几个步骤的话，就比较容易抓到一个方向。希望大家可以学会哦。这个节奏稍微比较难一点，因为 lip roll 也算是比较进阶的声音，所以我就用比较进阶的节奏咯。我来示范一次这个节奏咯。好，我们来搭配节拍器来做一次。这个节奏的谱已经写在下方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把它写起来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节奏非常的好听，然后也蛮帅气的。今天影片到此结束，喜欢这支影片，或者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如果有任何学习上的问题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我是 Echo B-Box 一周一教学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见。